银耳炖梨润喉膏有很多非常好的草本，慢慢修复你的伤口。我们在这支商品，它最重要的讲究是先滋润再修复。为什么要先滋润再修复？因为一般发炎的时候，我们开始有伤口，所以那时候用银耳滋润它。之后，在这个润喉膏里面有很多非常好的草本，这些草本就可以在滋润之后慢慢修复你的伤口。所以，巴莫银耳炖梨润喉膏先滋润再修复，效果非常的好。